魂力全无，已经无法恢复原样了。姐姐，莫修染他，不是说要用一生补偿我吗？啊！又说话不算话。小薄荷姐姐已经做了快一年的薄荷蜜，要唤醒这只猫。你们确定要唤醒的不是薄荷姐姐的脑子吗？小丫头有功夫在这里扯闲篇，不如去帮我给小薄荷熬汤。我帮你。你谁啊？你失忆了？没关系，只要你记住，我以后就是你的主人，
我叫小薄荷，以后你就是我的猫了。我去拿点薄荷蜜，你肯定能想起来了。本王子刚大病初愈，就只给我吃薄荷蜜啊？谁让你睡这么久？谁让你装失忆？谁让你抛下我？傻瓜，我怎么忍心抛下你？那是玉林星吗？应该是吧。什么叫应该是啊？这么多星星我哪知道啊，反正最帅的呀已经坐在你的边上了，还不知足啊？那咕咕哩在上面吗？咕咕哩在这儿。这可是你自己放弃回玉林星的机会的，不许赖我。你放心，我赖定你了。当初布偶姐姐带着三颗魂珠回玉林星的时候，我可是同意你回去的。你这个口是心非的女人，我现在还可以回去的。又来这套。我可不会轻易签字的。无所谓喽，你自己想好，反正这是我给你的最后一次机会了，签不签随你。不签，有本事你把我推下去。你以为我不敢啊？你真敢推我！我这叫推啊！干嘛？你又想占我便宜啊？该做的事情一定要做的。切，色猫。色猫怎么了？你不要再靠近我了。我靠近你怎么了？我有权利拒绝。哎，你别动，帮我拿一下。你这个眼睛呢？现在只装得下我。怎么办？我骑到你了。只是这样可不行。那你还要怎样？最爱的猫主人。